哎，叔哥，干啥？洗澡啊？一起啊？不是，你猪点个人素质啊？哎，现在不都提倡放下个人素质，享受缺德人生吗？啥？现在不都提倡节能减排、绿色生活吗？我家大业大，我差点水和电呢。你是兄弟不？是啊。你不说你是男的吗？对呀、啊。那一起洗呗。你等会儿，你忘我洁癖呀、啊？好兄弟，是不是有点坦诚相见，那才能增进感情嘛？对不对？大不了你冲的时候我搓啊，那个我冲的时候你搓，是不是？不是，你等会儿。咋的？不是。哥们，你多大体格，你心里没数啊？我体格大，所以说我知道体格大的不容易。你实在不行，一会儿我帮你就是搓个后背啥的，你不也方便吗？不用你帮我搓呀、啊，我这都能够得着。我还有事儿呢，没事，我洗澡了。哎，还有最后一个问题。啊，说。你能帮我搓一下？可够不着。不能，滚蛋！这你小气样、啊、你。